你竟然敢打我！不要浪费时间，我们继续上课。一、二、三，今天的眼泪就是我们明天的养分。不是这样弹啦，你练这首都练多久了？你哭了吗？你觉得掉眼泪事情就变得容易了吗？不要说你很想哭，老师也是，我那么的用心，我很努力的想要马上你就有一个进步，但是我又不能心急，但我又希望你好。你不觉得老师这样其实很辛苦吗？你只有你自己一个人要顾，我有那么多学生要顾，哎，每一个人都有不同的问题，我要一个一个解决。我不能有情绪吗？我能哭给谁看？我能哭给家长看吗？你看我现在这样是不是很像疯婆子？谁会想要给这样的老师教啊？我以后还能招生吗？老师，我觉得我已经好多，你不要再哭了，我没事。你好多了，我不好。都是老师的错，我太心急了，我不应该这样对你，都是我的错。我能做什么让你原谅我吗？啊，我知道了，你打我好吗？老师，我不要打。真的，你打。可以，完全没有问题。这是我应该做的事情，你就打我，你就打我，你就打，我叫你打我，你就对，你就打，你就。你竟然敢打我！没关系，我可以的。你哭什么哭？爱哭的学生啊，我看多了啦。在我课堂上，学生流的眼泪都可以挤满一个日月潭。我听你弹这样，我才想哭，好不好？啊，现在学生都不能讲就是了。你现在哭是觉得很委屈吗？我诬赖你吗？眼泪擦干，我给你三秒钟的时间调整情绪，赶快调整哦，不要浪费时间。我们继续上课，一、二、三。啊哈，又一个哭泣的学生了。没问题，来，为什么哭？你不要一直哭。你要解释给我听，你为什么哭？我来分析一下你的哭点啊。你哭是因为一，你生气你自己为什么都做不到老师说的东西，所以很懊恼；二，还是你气老师，你觉得老师的要求太过分了；三，你觉得老师误会你了；四，你觉得你练了很多却没有得到应有的效果，你觉得上天不公平；五，或是你觉得明明在家里就弹得好好的，在老师家却没办法施展呢？以上哪一个选项符合您现在的心情？还是以上皆是？你先不要哭，你先跟我说清楚，我才能知道到底发生什么事情啊！一二三四五个选项，你也可以复选哦。如果哭到说不出话来也没有关系，这里有个表格，你可以直接用勾选的哦。哭啦，哭了也很好啊，哭了代表还有救，代表你在乎，就是要激你，看你有没有眼泪。看来还是有感情的，知道会难过，你就记住这个感觉，好好努力。我们不要浪费了今天的眼泪，今天的眼泪就是我们明天的养分，下次就不会哭了，懂吗？老师回个简讯。老师写个联络簿啊。不对，我们没有联络簿，我是寄了东西。都吃完了。同学，你忙你的，你慢慢来，没关系啊。老师还有事情，老师就先走了，没关系，慢慢来啊。可以给我一张卫生纸吗？哎，好了好了好了，不要哭了。老师不是要凶你，老师是为了你好啊。啊，来来来，喝口水休息一下好不好？冷静一下，深呼吸。还是不然，气泡饼干，老师帮你扇风哦。
哦天哪，他好像又要哭了耶，怎么会这样啊，我不懂耶。我刚刚有讲什么？他几岁啦？看起来蛮有年纪的，为什么要用眼泪来沟通啊？有事不能好好讲吗？奇怪，要打电话跟他爸妈说吗？他是用钢琴课哭的吗？搞不好只是心情不好而已吼，还是问他爸妈。那现在还要上课吗？他会不会就这样给我哭到下课啊？那这堂钢琴课我收费怎么办？我要照收，还是收一半？哦，好衰啊！他哭哦，我连钱都赚不到，也不合理吧。